十八姑娘一蕊花，一蕊花，嘛是一句都好，因为刷落去三下唱歌拢比我较好听。我干那介绍歌名，安尼就 OK 啊啦吼。十八姑娘一蕊花，又搁是邓雨贤老师所写的作品。哦，啊，这个邓雨贤哪会遮尔啊敖？真侪迄个真好听的歌，拢是出自伊的手。这首歌呢，台语的，但是后来又搁改做国语，过来呢又搁改做客语，好听的歌，你改做英语嘛是共款真好听，对无？十八姑娘一蕊花，有着三个要来唱，一个就是罗时丰，一个就是陈英杰，另外一个就是金巴典、金佩珊，三个人，一个唱台语，一个陈英杰，一个唱国语。一个金佩珊，一个唱客语，一个罗时丰。啊，那安尼这条歌听起来真轻松，真丰富。十八姑娘一蕊花，一世人只有一回，青春年少18岁，你甲咱拢有经过，少女心事啥人知？18花蕊等君采，望君少年有钱财，有钱阿伯。通来，罗时丰、甲陈英杰、甲金佩珊来唱这块十八姑娘变阿姐，咱就莫计较伤济，因为金佩珊、甲陈英杰唱十八姑娘，因两个拢毋是18岁，哪会唱十八姑娘？我毋则讲像陈英姐姐对十八姑娘唱到即马变阿姐啊！伊嘛是还阁咧唱十八姑娘一蕊花，来白白一蕊花，哪会差遮济？无啦，要差无偌济啦。人迄陈英姐姐姐甲金佩珊，金啊吼，嘛是迄个大红花啦。虽然毋是玫瑰花啦，大红花那是袂歹啦。来听三个歌手做伙来唱这首歌，也有国语，也有台语，也有客语。十八姑娘一蕊花，十八姑娘一蕊花，一蕊花，你嘛真秀，目睭大，目睭大，红红的嘴唇，你的身材可爱呀，予人看着心轻松。十八姑娘一蕊花，一蕊花。国语版。十八的姑娘一朵花，一
厉害红狗遐。你原唔捌报？我一看卖啦，袂安怎拢袂紧。哦，